Hello，大家，我是军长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开箱神藻俱乐部的早餐系列。那这次呢，我总共要开箱两个吐司，一个蛋饼。那究竟好不好吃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Go go！然后我们马上来试试看看神藻的这个蛋饼。然后呢，我这次买的呢是鲜猪肉的口味。我觉得鲜猪肉的味道不会到很重，然后它有很多洋葱等等的配料混杂在里面，所以吃起来就不会那么的单调。但是它的鲜猪肉的味道不会到很重，所以它不会把洋葱的味道也不会被压过去，所以我觉得算是很平衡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呢要来试吃的呢是这一款神藻的奶油糖草莓吐司。然后呢，我用气炸的方式，两面都是金黄酥脆的感觉。那我们来切它。切好了，有没有超级漂亮的？我们马上来试吃一口。它这个吐司的厚度啊，我觉得其实没有到厚片的感觉，但是咬下去呢，却还是有很大很大的满足感。然后它里面加的这个草莓酱，真的也好好吃哦，就是可以跟这个酥酥的吐司搭配得很好。但它还有那个奶油，所以就会比较脆、比较焦，然后更香一点点。那这一款珍珠糖草莓奶油，就是它的那个奶油的味道，就是我觉得很好的串联了它的吐司跟它的草莓酱，整个是很好的混合在一起。我真的觉得很好吃，真的是可以给到4.5分。第二款呢是丹麦奶黄芋泥，已经烤好了。那我马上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剖面图。那我们马上呢就来试试看这个丹麦奶黄芋泥。那它听说呢是使用台湾在地芋泥，然后再搭配上手工的丹麦吐司，还有特制的奶黄酱。我们马上来试试看到底有什么不一样。现在感觉看起来这个芋泥就非常的饱满，我刚才切下去它整个都炸出来。马上来试试看。它的芋泥很香哎，然后那个奶黄酱的味道也跟芋泥是有融合在一起，它们不会是分开的。然后那个丹麦吐司，我觉得吃起来真的跟刚才的那个奶油糖的有稍微有点不一样的感觉，很好吃啊。它的芋泥很香很香很香，然后它的奶黄酱的味道啊，不会说太突出，是有跟芋泥很好的融合在一起的，很好吃欸。这一款的话呢，我会给它4颗星，我觉得真的还是很好吃的。那我们马上进入心得阶段。好的，进入心得阶段。那我们首先先来蛋饼吧。蛋饼的话呢，其实我还有两款口味没有吃过，但热炒咸猪肉这一款是最贵的一款。那我觉得说真的是很好吃，因为它的咸猪肉呢不会说太咸，然后呢也可以跟它的蛋饼还有那个起司配合得很好。那接下来就是吐司部分，吐司的话我两款都有吃到，第一款就是这个丹麦的这个奶黄芋泥，然后另外一款呢就是那个珍珠糖草莓奶油。那这两款呢，我自己当然是比较喜欢珍珠糖草莓奶油，因为它比较甜。那我自己呢，这两款都会给到一个比较高的分数，因为我觉得真的很好吃，大家都可以去买买看。那大家如果对这个神藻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我放在留言区好了。那如果对神藻有兴趣的话，都可以去买买看。然后呢，
我真的是觉得每一款都可以买来吃吃看，真的都很不错。然后保证蛋吐司的料啊，然后或者是吐司，我觉得水准也都很高。然后蛋饼的话呢，我觉得它的咸猪肉真的是调味调得很好，然后跟蛋饼皮啊，还有那个起司都搭配得很好，大家都可以去买买看。那这次的这三款神藻系列的品项啊，都是好吃的，如果未来有机会，一定还会再回购。那今天这部影片差不多就要这边结束喽，大家拜拜。Hello 大家，我是君畅，今天呢，我要来看看神藻。傻眼。啊，这张要留着当木花。